好，我们拆开，首先把这个4个螺丝全部把它卸下来。卸下来之后，我们过来检查，看这里就是看光电感应盘有没有跟那个光电感应座，比如说这些有摩擦。如果摩擦的话，要调整这个光电感应盘的。比如说有摩擦的话，要我掰一下或者往里面去一下，要掰一下。还有这个的话，线我们假如说太松的话，那我们要有一个扎带，要扎一下。扎好之后，扎紧之后剪掉它，然后我们现在装上去。装上去这个地方有个铁丝，就这个地方有个铁丝，一定要就是这个拉手啊，跟这个孔眼一定要对上去，啊，这样才拉手。如果不对上去就不可以。然后接下来把这个4个螺丝拧上去就可以了，4个螺丝拧上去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地方可能螺丝也有点松，假如说这个地方螺丝，这里的螺丝如果就是说松的话，也要拧一拧，这地方也要拧一拧，有可能产生摩擦。啊，如果这几个步骤都采取的话，那就可以把摩擦声音给消除掉。好，那我们再装，就是说这个孔眼对好。这个清装的话要注意，装上，然后这个对准，然后拉手，这样功能正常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螺丝塞进去就可以了。